沈玉林在演艺圈闯荡30年，手握5间房产，日前才在林口砸下6000万买房，只因为让女儿上下学方便。他今一日出席饮料店代言活动，坦言加上房子资产超过上亿，我自己赚钱，但我很少花钱，我真的没细算月收多少，我钱都给老婆，主持费都是月结进户头，存折也是老婆在保管，有时候过半年一年，我还要问他可不可以借我看一下。沈玉林在尾牙才脱口要将房子要过户给林香，他今澄清那个逢场作戏尾牙春酒场和玩笑话都给他被我老婆杀了，如果真心要给他就不会在公开场合说，谁会傻到公开场合讲老婆都知道。他透露林口房子是登记在老婆名下，至于女儿也是继承人，房贷全部都是自己扛，我们全家都我一个人在赚钱，我大部分都是一次付清，分次也是分很少。沈玉林深受观众喜爱，工作邀约不断，现在还有3个带状节目主持，月收惊人。他说从未做过其他投资，把买房当作是一种存款，对于需要动头脑的投资我都没兴趣，所以我的所有的收入都拿去买房子，我也不是投资客，我房子买了也不转卖租人，我当作是资产而已，我不傻呀，我就摆着，它就是资产，钱放口袋就会花掉，它变成不动产就不会动。沈玉林因为一档综艺节目成为观众口中的综艺大师，甚至被虾戏男友李诞称为偶像，而事业之路一帆风顺的他，桃花更是朵朵开，最后娶小17岁的妻子成功收心，更是180桌宴席彰显爱意。可在节目中谎话连篇的他，却深受大众喜爱，一度被称为台娱的综艺一哥。现如今这位荒谬大师的现状究竟如何了？对于沈玉林，想必爱看台湾综艺的朋友都十分熟悉，在《康熙来了》中以荒谬大师的名号成功出圈，最经典的要数保姆事件，而这件事情的主人公正是潘若迪，他以一种诙谐幽默的方式将保姆事件搞笑升级，在其中添油加醋，随着事件越来越夸张，大家也相信他在鬼扯。但是当潘若迪说出对方有打电话过来问，全部捧腹大笑，原来沈玉林说的话也是有一定的依据的。随着他说的越来越离谱，潘若迪也是直接起身要求隔壁的男人换位置，并和节目组说道给他5分钟，他有个事情要处理，两个人便很快的扭打在一起，惹得周围人一阵发笑，最后还是双方当事人紧急叫停，才终止了这场闹剧。也许有的人会说，这样的爆料将别人的私事在大庭广众之下如此讲述会不会不太好，但其实他的话真假参半，真正相信的人并没有多少，反而是全都将他的话当喜剧故事来听，毕竟这样荒谬有趣的故事并不是时时能听到。在他还没有找到这份工作之前，他也曾经在大街上卖过水果、糖炒栗子等等，做着一些普通的小贩生意，因为一次偶然的机遇去往高雄广播台进行工作学习，后来由于风趣幽默的风格成功被领导留下担任广播主持人，渐渐的他有了一份稳定的工作，除了在电台当主播，也曾去唱片公司担任唱片企划。虽然刚开始的事业之路有些许坎坷，但好在遇到了生命中的贵人黄义雄，对方十分欣赏他的才华，并邀请他去往电视台进行工作，这对于沈玉林来说是一个不可多得的好机会，当然他也不会让赏识他的人失望，很快便在一众综艺节目中脱颖而出，成为独特的存在，也被大家称为综艺鬼才。在节目中大胆夸张，豪放不羁，赢得许多人赞赏的同时也迎来了许多的争议，但他却丝毫不在乎，他认为那些自命清高的综艺搞笑者才最可笑。在他的事业之路越来越红火的时候，关于他的感情经历也被扒出，据爆料他曾经交过5位前女友，让人最为深刻的要数邹佩珍。
两个人的感情也是一度受到了网友们的祝福。就在大家都感叹郎才女貌的同时，却被一条消息刷新了屏幕，就是二人分手的消息。按理来说，分分合合是人间常态，但这对小情侣却是闹得不可开交，甚至将事情闹大，在节目中也公开诋毁对方。而沈玉琳说的话也十分直接，在节目中公开吐槽女友卸了妆太丑了，根本不能看。也许她这句话只是开玩笑，但是在心思细腻的女友心里听起来更像是挑衅以及不满。可两个人是谁也不让谁，女方也曾在节目中说过自己只是想利用对方，而且表示如果自己离开沈玉琳，对她来说也是蛮大的损失。这件事情也闹得沸沸扬扬，但也曾有传言说二人是和平分手。沈玉琳与对方分手时甚至还留下了一部车和即将还完贷款的房子。二人分手之后生活状态也是大不相同，一个顺流而下，另一个逆流而上。佩珍更是陷入了插足别人感情的小三舆论之中，沈玉琳则在分手之后事业步步高升，在综艺节目中更是放得开，除了吐槽一些捕风捉影的事件，随口胡诌也成为他的一大热点。在有一次节目中，嘉宾邀请了欧阳娜娜、张艺兴等人，更是胡说八道。大家也都熟悉，欧阳娜娜出生于一个演艺世家，她的父亲是台湾的一名政治人物。沈玉琳的鬼扯功夫也又一次让大家叹为观止。她说欧阳娜娜姓欧阳，所以她的父亲是欧阳靖。此话一出，台上台下笑作一团，难怪会被李诞称作偶像呢，并且还给自己封了一大堆称号，荒谬大师、综艺鬼才等等。对于彭于晏也是许多少女心中的男神，有一些脑残粉自然不允许人进行诋毁和捏造。把这件事放在沈玉琳的身上就大不相同了，她也曾开玩笑说自己长得像彭于晏，反而赢得许多喝彩。幽默诙谐的话语总是让人忍俊不禁，从来不会装嫩耍滑，凭借着独特的主持风格也成为台湾娱乐的综艺一哥。但是当他要结婚的消息传来，大家全都表达了震惊，他们似乎并不相信这个浪荡公子会就此收心，并且对方还是小他17岁的助理。在婚礼上，他更是拿着一张婚礼流程单开始批流程，也受到了许多朋友的调侃，他们说还没有见过有谁会在婚礼上拿节目单的。但是在这场婚礼中，他似乎不是最大的主角。婚礼进行到一半时，他的父亲被请上台，主持人问父亲对这个儿媳妇究竟满意不满意，老父亲却词不达意，看向了另一位女主持。由于穿着比较大胆开放，老父亲也是目不转睛地盯着对方，场面一度陷入尴尬的境地。证婚人吴宗宪紧急救场道，原来老父亲也喜欢看美女，而这引起全场爆笑。这番话也让沈玉琳对自己肯定道，这个婚算是结对了，能让老父亲如此开心。两个人的婚礼也是极其热闹，更是摆了80桌宴席，也让朋友们调侃到他这是来圈钱的。可大家对于他那副放荡不羁的样子印象颇深，纷纷表示这段婚姻估计维持不了多久。但是这位花花公子却是一改往日嬉闹态度，一脸正色地说道，一定会爱他一辈子。这样的态度也不得不让大家看到了他认真的一面，更是在2012年的求婚夜当众告白，并且表示他们结婚的前一个月已经没有进行避孕措施了，他想和对方有孩子，感受家的温暖。即便是他的太太被爆出曾经有过一段婚姻，他也表示毫不在意。他说现在自己的年纪已经没有资格去和人家去谈判了，反而是希望自己的这位太太两个人长长久久地在一起。他的事业却永不停息，在前一段时间更是入围了第58届金钟奖，获得了综艺节目主持人奖，令他喜不自胜。同时也是在公众平台上发布，早上妈妈打电话来说家里祖坟冒青烟了，实在令人开心，
并且他也会在公众平台上分布自己一些近期的消息。即便脱离了原来手里主持的节目，他的收入也是只增不减，有的时候也会连麦直播，与自己的粉丝进行互动，在直播中共同观看自己曾经主持过的节目，并进行吐槽和讨论，偶尔还会将自己身后的豪宅露出来，也让大家评价道，简直是超级豪宅。有的时候也会分享一些自己和女儿之间的互动，二人之间的关系也是密不可分。根据自己近期流露出来的照片，我们也可以看到沈玉琳渐渐发福，笑不见眼，不由得猜测他们的婚姻一定十分兴奋。而他的妻子雅雅，由于比他小17岁，显得更加成熟有女人味，之前靠着一直讲各种荒诞的故事在节目中立足，现在也会给女儿讲一些全新的小故事，获得小朋友们的喜爱。后来也是透露出自己想要搬家的想法，不仅仅是为了迎接二胎到来的准备，同时也想给大女儿留一间钢琴房。有的时候大陆有粉丝前去台湾玩耍，也会在她楼下转，让她恐惧出门，让她感到十分苦恼。今年更是有许多综艺对她进行邀请，即便收入不比从前，但依旧能达到每年5000万的资金，也希望他能在更多的综艺节目给大家带来欢乐。也有传言说他的手中捏着7个节目，不过所有的一切都有待商榷，希望他们夫妻二人的生活越来越好。至于二胎，一切随缘，即便之前有过5个女友，曾经还闹得十分不堪，但好在他结婚的时候并没有出现什么差池，甚至还有前女友前来送祝福，娶了小自己17岁的助理，大办宴席。现如今他的状态也是令人羡慕，住着千万豪宅，家庭幸福，生活美满，也希望他未来能给我们带来更多优秀的综艺作品。